其他焦点来关心，上周末梅雨过境，中部山区连日豪雨，造成中横37临时变道山壁落石坍方。台电十多辆维修车一号上午要进入德基维修时，被落石阻道，只好绕道合欢山通行。另外，在台21线则是有落石掉落，古关公务段工程车在巡视道路的时候遭到落石击中，幸好车上的人员只有轻微擦伤。大雨过后，中横变道山壁落石不断掉落，落石击中边坡护栏，发出巨大声响。工程人员开着大型机具清运土石，因听到声响就得赶紧撤离。上周末梅雨过境，中部山区连日豪雨，造成中横37临时变道山壁落石坍方，不但造成道路阻断，台电公司十多辆维修车要进入德基维修时受阻，只好绕远路往合欢山方向挺进。为了工程安全，公务段人员同时出动空拍机进行检测。这个石头都非常大，那从上面冲下来的冲击力都非常大，从地面作战改成升空作战，空拍机去了解坡面的一个状况。临时变道因为大雨封路第三天，原本二号中午就要抢通，因为落石坍方持续，只好继续往后延。另外，这台21线行设路段，古关公务段公务车巡视道路时碰上大雨，右侧车头遭落石砸中，凹了一大块，车子坏了开不了，只好请来吊车赶紧将车子拖离。幸好车上人员只有轻微擦伤，有惊无险。记者总部报道。